鳄鱼到底是怎样的一种生物？这话说的没活了是吧？没有那些刁钻的问题了是吧？想让好奇君来一期正经的是吧？正经不了一点儿，我告诉你，即便是介绍这种应该是我们最熟悉的爬行动物，好奇君多少也得弄点也没听过。首先啊，你别看这货一身跟外骨骼一样的皮肤，疙疙瘩瘩的，看着贼唬人，再配合着那黄色的大眼睛和血盆大口，再加上一排排尖牙，咋看也是个动物界县城级别的刀枪炮，让人不由得感慨，不愧是从恐龙时代活下来，陨石砸头让都没咋地的狠人。但你要是离得近点，看得仔细点啊，你就会发现这大哥还挺萌。就比如说你看到这画面是啥感受？背后一凉吧，下身一暖吧，腿肚子是不是已经开始充血，准备好奔跑了？那你看得再细点，把镜头往下移一移呢，你就会看到。我是真的服了，看看这可爱的姿势，无处安放的小手，微微翘起的小脚后跟，这就跟那社会大哥开个雷克萨斯大武器，咵嚓一下别你前面，你刚一身冷汗准备解释，结果大哥一开车门，你看见那车改装了一整套 Hello Kitty 的内饰，连挪车牌都是彩虹小马的，有什么区别？不是哥们儿，现在连远古活化石都开始玩反差了。不光如此啊，这大哥在陆地上跑起来那更是让人绷不住。身为爬行动物，跑起来和我家比熊差不多一个姿势，看完这跑步方式还能不笑的多少有点抑郁。而且鳄鱼这个名字啊起的是真贴切，大哥那是真的扛饿，也是鳄鱼一周只需要进食1顿，虽然这一顿怕是吃的有点多，但大部分时间那还真就是鳄鱼。当然了啊，毕竟好歹是个大哥，战斗力这一块确实是没话说，湾鳄的咬合力可以达到1.9吨，咬你一口即便没有牙，那也跟一辆小汽车压你身上差不多。但是啊，毕竟反差怪嘛，鳄鱼就这都得给你整点萌点，那就是啊，它的嘴的张力很小啊，啥意思呢？就好比你有一把无比锋利、削铁如泥的大刀啊，碰着就残，挨着就死，但是这刀极难拔出来啊，刀鞘上绑个胶带就算是自废武功啊，对，就像这样。不过没事哈，大自然是没有野生胶带，所以不用太担心。如此无敌的树枝，那当然要配合一套强力的功法啦！啊，没错，那就是鳄鱼大名鼎鼎的绝招——死亡翻滚。巨大的咬合力狠狠地控住猎物，然后用全身的肌肉发力开始原地旋转。一套下来，还真没几个碳级生物能扛住啊，甚至一些硅级生物都扛不住。就比如这辆车的翼子板。不过要是这样看啊，英雄联盟还挺写实的嘛。这套连招不就是荒漠屠夫雷克顿的 W 咬住接 Q 转拳接平 A 吗？怪不得当初设计伊泽瑞尔的时候，那设计师非要来我家住几天观察观察我啊，原来是因为写实。秘密哈，低调不说了啊。鳄鱼还有一个特点是性别完全靠温度决定，刚生下来的鳄鱼但是没有性别，但是周围环境暖和，在34度以上那一窝几乎全是雄性，低于30度那一窝就几乎全是雌性，完全不靠染色体决定，简直了这技能。所以是不是这就是为啥太冷和太热的地方都没有鳄鱼的原因？那得，下期再接着吹吧。